亚他利亚农权杀身。亚他利亚是犹大王亚哈谢的母亲，亦都是以色列王亚哈的女儿。她的母亲就是那个被摔死在工场下的耶洗别。这个是很有野心的女人，对王位寄予已久，只是苦无机会啫。当她听说自己的亲生儿子亚哈谢被耶户射伤而死的时候，不但不悲哀，反而心中暗喜，机会终于来了。他要将亚哈谢的儿子全部杀死，一个不留。于是他下令消灭皇室的所有后裔。亲人的谋杀有时比外族的侵犯更难让人防备。亚哈谢的后代们懵懵懂懂地都被集中了起来。他们不知道等待他们的将是一条不归之路。在这场大屠杀中，只有一个叫做约亚斯的小王子有幸躲过了灾难。他被亚哈谢的妹妹约士巴从正要被杀的众王子中偷了出来，藏在自己的卧室里面。一起藏进来的还有约亚斯的奶妈。那一年他都未够一岁。风声稍松了一些之后，约士巴将他送到耶和华的圣殿躲藏。那个地方绝对安全，因为她的丈夫耶何耶大在那里做祭司。更重要的是，根据法律规定，一般人是不可以随便靠近和进入圣殿的。亚他利亚消灭了皇室成员之后，宣布自己是犹大人的王，开始了独断专权的统治。同她的母亲一样，她都是巴力神的忠实信徒，所以她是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亚他利亚在位的第七年，耶何耶大祭司终于忍不住了，他派人将加特人和卫兵的众百夫长召来，让他们在耶和华的圣殿起誓，然后将小王子带来和他们见面。他吩咐众人，你们要在安息日这样行动。众人都按照耶何耶大的安排分头行动起来，他们各自率领人马在安息日那天来到耶何耶大那里。耶何耶大将藏在圣殿中大卫王的枪和盾牌交给众百夫长，他又分派众民手拎各种兵器，守在祭坛和圣殿的四周，从殿的右面直到殿的左面都是围绕小王子侍立的人。一切准备就绪，祭司耶何耶大领出小王子，帮他戴上王冠，将律法书交给他，用膏油膏他作王。于是众人拍掌欢呼，愿王万岁。亚他利亚正在宫中，忽然听见圣殿中众人的欢呼声，就急忙赶到耶和华的圣殿。眼前的景象让他惊呆了，他多年来四处搜寻不见的小王子，现在正头戴王冠端坐圣殿的柱子旁，众百夫长和吹号手侍立左右，圣殿内外到处都是欢呼的人群。亚他利亚撕裂了自己的衣服，狂叫一声，反了反了。耶何耶大吩咐众百长，快点赶他出去，凡跟随他的人定要杀死，不过不要在圣殿里面杀他。众人听令，急忙闪开一条路让他出去。亚他利亚一看情势不妙，掉头就跑，众人紧随其后。追到皇宫的马门的时候，亚他利亚跑不动了，就在那里被人杀死了。耶何耶大又让民众去倒毁巴力神庙，民众打碎了庙里面的祭坛和偶像，杀死了巴力的祭司。就是这样，约亚斯就登上了皇位。那时他只有七岁，在耶何耶大的辅助下重修圣殿，治理国家人民，令到犹大国重新走上了正道。